全文一更到底，精彩故事现在开始。这次主角又是柳如烟。我守在亡妻的墓碑旁，替她还了5年的债务。那天回到家，我才发现我们一起养的小狗布丁不见了，那是他留给我唯一的念想。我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满大街的找，最后在一条小巷子里发现了布丁，他已经奄奄一息了。旁边一个小女孩指着他，对着同伴笑得肆无忌惮。哈哈，你们看，这小畜生还挺能玩的，我们玩了这么久，他居然还能喘气。我双眼通红，一把推开他，抱起满身是血的小狗，心脏疼得像要裂开一样。小女孩被我这么一推，摔了个狗啃泥，疼得嗷嗷直叫。她恼羞成怒地爬起来，照着我的脑袋狠狠踢了一脚。贱人，你居然为了个畜生推我！你知道我妈是谁吗？我被踢得头晕目眩。就在这时，耳边响起了一个女人的声音：怎么了，娇娇？谁欺负你了？我猛地抬头，看见的是我魂牵梦萦了5年的那张脸。眼前的这个女人没有穿着我们以前在地摊上买的几10块钱的廉价 T 恤，也没有因为长期熬夜创业而深陷的眼窝。她穿着一身裁剪的无懈可击的纯黑高定西装，手腕上那块闪着冰冷光泽的手表，是我哪怕打一辈子3份工也买不起的数字。头发打理的一丝不苟，眉眼间褪去了曾经的青涩和穷酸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久居上位者的金贵和冷漠。但我心里清楚，她就是柳如烟。我浑身的血好像在这一刻被抽干了，连呼吸都停了。柳如烟，我嘴唇颤抖，声音嘶哑，眼泪和雨水混在一起，滴在布丁鲜血淋漓的毛发上。他听到我的声音，目光漫不经心地扫过来。在看清我脸的那一瞬间，我分明看见他瞳孔猛地一缩。他原本走向那个小女孩的脚步突然顿住，垂在身侧的手指下意识地蜷缩了一下。我顾不上满地的泥泞和怀里奄奄一息的布丁，踉跄着想要爬起来冲向他。柳如烟，你没死，这5年你……妈妈，妈妈！那个刚刚还嚣张跋扈，一脚踢在我头上的小女孩，此刻却像受了天大的委屈，连滚带爬地扑进柳如烟的怀里，死死抱住她的大腿，指着我大哭：这个疯男人打我，他为了一个贱种推我。妈妈，你要替我报仇，把他抓起来。妈妈！我上前的脚步一下子顿住了，这2个字像2柄重锤，狠狠砸在我的太阳穴上。我被踢到的脑袋原本就一阵阵发晕，现在更是天旋地转。他不但装死骗了我5年，还有了这么大的一个女儿。没等我从这荒唐的现实里缓过神来，一阵急促的皮鞋敲击地面的声音传来：娇娇，我的心肝，你怎么弄了一身泥？一个穿着定制衬衫、梳着精致背头的男人撑着一把黑色的伞快步走来。他心疼地把小女孩搂进怀里，然后抬起头，那双透着精明的眼睛愤怒地瞪着我。男人看到我的那一刻，眼中闪过一丝极度的心虚和慌乱。他转头看向柳如烟，眉头紧皱，满脸痛心，装出一副委屈又隐忍的样子。如烟，你看娇娇被欺负成什么样了？这可是你看着长大的孩子啊！这个疯男人是谁啊？怎么像个乞丐一样，还抱着一只死狗，真是晦气。可是柳如烟只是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里有震惊，有一闪而过的痛楚，但最终全都被一片冰冷的漠然所覆盖。她伸出手，轻轻拍了拍男人的肩膀安慰，然后冷冷地看着我，红唇轻启，吐出的话语却比冬天的冰水还要刺骨。这位先生，我女儿不小心弄伤了你的狗，是她的不对，但你动手推一个孩子，未免太过分了。狗的医药费我会10倍赔偿给你，但你需要向我女儿道歉。这位先生，我难以置信地重复着这4个字，突然笑了。本来我有无数的话想问他，但这一瞬间我突然什么都不想说了。我就这样静静地看着他，想分清楚这到底是人还是鬼。怀里的布丁偏过头看着眼前的柳如烟，突然发出一声极其微弱的呜咽。他温热的舌头艰难地舔了舔我沾满泥水和鲜血的手指。我浑身一僵，低头看去，布丁的眼睛已经开始涣散了。在这一刻，什么都不如布丁重要。我狠狠瞪了他一眼，抱着布丁径直地撞过他，向最近的宠物医院跑去。他没有追上来，谁也没有追上来。可是来不及了，那个娇娇虐狗用尽了各种手段，布丁本来就上了年纪，器官和皮肉没有一处是好的。在手术台上，布丁用尽最后的力气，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里满是眷恋和不舍。然后他缓缓闭上了眼睛，心电监护仪上变成了一条刺眼的直线。对不起，我们尽力了。医生叹了口气，递给我一块白布。我木然地接过白布，把布丁小小的身体包裹起来。他只有那么一点点大。8年前，我和柳如烟捡到他的时候，他也只有这么大。那时候柳如烟说，我们和布丁有缘，我们给他当爸爸妈妈，他会努力，让我和布丁过上好日子。在他死后，为了不让他背着阳间的债，清清白白地走，我硬生生扛下了他创业失败留下的300万巨债，带着这个他留给我的唯一的念想。我抱着布丁的骨灰盒走在繁华的街道上，雨停了，
霓虹灯闪烁，这座城市依然是那么热闹，可我的世界却死寂一片。我不知道自己是怎么走回那个只有20平米的地下室出租屋的。推开那扇摇摇欲坠的木门，一股熟悉的霉味扑面而来。房间里没有窗户，常年见不到阳光，墙皮剥落得像一块块丑陋的伤疤。我把布丁的骨灰盒小心翼翼地放在桌子上，旁边放着一张我们3个人的合照。照片里，24岁的我笑得那么灿烂，24岁的柳如烟眼里全是我。我伸手将相框重重地扣在了桌面上，桌子的正中央放着一个厚厚的牛皮纸信封，那是5万块钱，是我每天打3份工，白天在超市搬货，晚上去大排档洗碗，深夜还要接代写文案的活儿，硬生生从牙缝里抠出来，连一包最便宜的挂面都要分几天吃的钱。这是300万债务的最后一笔。我颤抖着手拿起那个信封，信封很重，却重不过压在它下面的那张薄薄的 A4 纸。那是一张市中心医院的诊断报告，姓名秦泽，年龄32岁，诊断结果胃癌晚期。我看着那白纸黑字，突然觉得荒谬到了极点。医生说我是因为长期过度劳累，严重营养不良，加上长期饮食不规律，情绪极度压抑，生生把胃给熬坏了。我从28岁熬到了32岁，熬出了个什么呢？寂静的地下室里，我突然发出了一声极其难听的笑声，这笑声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凄厉，到最后变成了撕心裂肺的嚎啕大哭。剧烈的悲痛和愤怒像一把带刺的刀，在我的胃里疯狂地搅动。我想起了5年前，他也有过我们的孩子，可是因为陪我创业太累，因为营养跟不上，那个孩子在一个深夜里化作了一滩血水，从他的身体里流走。那时候柳如烟跪在病床前，哭得像个泪人。她扇自己巴掌，她说：阿泽，是我没用，是我没保护好我们的孩子。你放心，这辈子我柳如烟就算拼了这条命，也绝不会再让你跟着我受一点委屈。可是今天，他任由别人的孩子踢我的头，任由别人侮辱我。我们的孩子死了，我们的狗死了，我也要死了。他却活得那么好。胃里突然一阵翻江倒海的剧痛，我猛地扑向狭窄的卫生间，趴在马桶上疯狂地呕吐起来。可是我一天都没吃东西了，吐出来的只有苦涩的黄胆水。痛，太痛了！5脏6腑仿佛都在被烈火灼烧。我剧烈地咳嗽着，喉咙里涌上一股浓烈的血腥味。哇的一声，一口鲜血喷涌而出，染红了洁白的马桶。我看着那一滩触目惊心的红，浑身的力气被瞬间抽干，视线渐渐模糊。再次醒来的时候，是被刺眼的阳光晃醒的。我躺在冰冷的卫生间地板上，浑身僵硬得像一块石头。胃里的痛感已经麻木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诡异的平静。我拿起那个装满5万块钱的牛皮纸信封，走出了地下室。今天是我和最大的债主凤姐约好还最后一笔钱的日子。到了凤姐的台球厅，她正叼着烟，手里把玩着台球杆。我走到台球桌前，没有像往常一样低声下气的鞠躬。这钱我今天不还了。我的声音不大，却异常清晰。柳如烟没死，而且活得比你我都好。我冷冷地说，我不信你不知道。她开着迈巴赫，穿着10几万的高定，有什么必要向你借着仨瓜俩枣呢？你说对吧？这是我第一次在凤姐脸上看见这么无措的表情。我说中了，她甚至震惊之余忘了拦我。我转身推开台球厅的门，大步走了出去。外面的阳光真好啊！我看着手里那5万块钱，突然觉得无比轻松。这是我用命换来的钱，凭什么要给那个骗子？接下来的7天，我过上了我这32年来最奢侈、最疯狂的日子。我拿着那5万块钱去市中心最豪华的商场，买了一套我曾经在橱窗外看了无数次，却连摸都不敢摸的高档西服。我去理了头发，刮干净了胡茬。我去吃了人均2000的顶级和牛餐厅。虽然我的胃已经癌变，根本消化不了那些昂贵的肉类，吃下去没多久就会冲进洗手间吐得昏天黑地，但我还是坚持把它们嚼碎咽下去。我去订了5星级酒店的江景套房，泡在洒满玫瑰花瓣的浴缸里，俯瞰着这座繁华却冷漠的城市。我第一次静下心来，去欣赏夜晚的霓虹灯，去感受微风拂过脸颊的温度。原来活着是这么美好的一件事。第7天的下午，柳如烟来找我了。她约我去了一家会员制的咖啡厅 VIP 特供包房里，她坐在真皮沙发上，看着我苍白的毫无血色的脸庞，眼中是深深的错愕。她在我对面坐下，张了张嘴，似乎想说什么。阿泽，我没理会她，只是翻看着手中的菜单，阅读完最后一页，轻笑了一声。柳小姐，一杯880，7年前你要发10天传单呢。柳如烟的脸色瞬间变得苍白，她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痛苦和挣扎。她猛地抓住我的手，阿泽，你别这样跟我说话。我知道你恨我，我知道那天在巷子里我对你太冷漠了，但我有苦衷的。你听我解释好不好？我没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，等一个清楚，等一个明白。他眼神躲闪，不敢正脸看我，
给我讲了一个谎话连篇的故事。她是柳氏的独生女，怕有人觊觎她的家产，才装作普通人。这5年是她给我的考验，只要我替她还清债务，她就会娶我。而那个男人叫林宇，是她的发小，他们是清白的，离婚了，她得帮衬着点。我越听越好笑，于是我笑了，笑得前仰后合。阿泽，你笑什么？你别吓我！柳如烟慌了，她站起身想要拉我。我笑着笑着，胃里突然一阵剧烈的痉挛，那种熟悉的撕裂般的痛苦再次袭来，比以往任何一次都要猛烈。我捂住嘴，却根本挡不住那汹涌而出的鲜血。一大口暗红色的鲜血从我指缝间喷涌而出，溅在了洁白的桌布上，也溅在了柳如烟那件价值10几万的高定西装上。笑声戛然而止，柳如烟彻底僵住了。她看着自己衣服上的血，又看着满嘴是血，摇摇欲坠的我，眼中终于露出了极度的恐惧。阿泽，阿泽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会吐血？他冲过来抱住我，声音都在发抖。就在这时，他放在桌上的手机突然响了，他看了看上面的名字，下意识接通。林宇带着焦急与慌乱的声音从里面传出来：“如烟，你在哪儿啊？娇娇不见了，他刚刚说要去买冰淇淋，人就不见了，我好害怕，你快回来帮我找找他啊！”柳如烟浑身一震，她看着怀里不断涌出鲜血的我，又听着电话里林宇绝望的呼喊，然后她慢慢的一点一点的松开了抱着我的手，转而公事公办的拨打了120。阿泽，你在这里等救护车，医生马上就来。他不敢看我的眼睛，语无伦次的解释着：“娇娇不见了，林宇一个人应付不来，我必须去看看。我保证，我找到娇娇，马上就来医院陪你。你等我。”说完，他不敢再多停留1秒，仿佛我是什么会索命的厉鬼，转身疯狂地冲出了包厢。我没有力气再喊他了，视线越来越黑，周围的声音越来越远。我缓缓闭上了眼睛，任由自己陷入了无边的黑暗之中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被一阵刺鼻的消毒水味唤醒，缓缓睁开眼，入目是医院惨白的天花板，手背上插着输液针，冰冷的液体正一滴一滴地流进我干瘪的血管里。我转动了一下僵硬的脖颈，病房里空荡荡的，只有仪器发出单调的滴滴声。柳如烟不在，我没有犹豫，甚至没有去按呼叫铃，直接抬起手，一把扯掉了手背上的输液针。尖锐的刺痛传来，鲜血瞬间涌出，顺着苍白的手背滴落在纯白的床单上，晕染开一朵刺眼的红梅。我毫不在意的用拇指按住针眼，掀开被子，赤着脚踩在了冰冷的地面上。哎，32床的病人，你干什么？你不能下床！一个小护士端着托盘刚走到门口，看到这一幕，吓得花容失色，连忙冲过来想要扶我。紧接着，主治医生也闻声赶来，眉头紧锁地拦住我的去路。秦先生，你现在的情况非常糟糕，你的胃部肿瘤已经压迫到了周围神经，随时会有大出血的生命危险，你必须立刻躺下接受全面检查和保守治疗。我推开护士的手，扶着墙壁，虚弱但坚定地摇了摇头。谢谢你们，但我不住了，我要出院。你疯了吗？你这是在拿命开玩笑！医生有些生气了。我没有开玩笑，医生。我看着他，声音平静的像一潭死水。我知道我的病什么情况，太贵了，我住不起的。医生愣了一下，神色变得有些复杂。费用方面你不用担心，刚刚有位女士已经派人在你的账户里预存了50万的治疗费，她说让你用最好的药。姓柳吗？我打断了他。医生点了点头，默认了。我垂下眼眸，看着自己手背上还在渗血的针眼，轻笑了一声。那更贵了，这世上最贵的就是柳如烟的钱。我花了5年的时间熬干了心血，赔上了一条命，才刚刚把欠他的钱还清。如果现在用了这50万，我下辈子下下辈子是不是还要继续被他做局，继续被他考验？我不再理会医生的劝阻，拖着沉重如铅的身体，一步一步走出了那间令人窒息的病房。初秋的冷风吹在身上，我却觉得无比自由。回到那个暗无天日的20平米地下室，我开始收拾行李。其实我根本没有什么可收拾的。打开那个摇摇欲坠的衣柜，里面只有几件洗得发白、领口起球的旧衣服。我没有高档用品，没有名表，甚至连一双像样的鞋子都没有。我找出一个破旧的帆布包，塞了2套换洗的衣服进去。这就是我这32年人生的全部重量，一个干瘪的包就装完了。我的目光落在桌子上，那里放着布丁的骨灰盒，还有那张被我扣过去的合照。我走过去，将那张照片拿起来，从相框里抽出来。照片里的柳如烟笑得那么阳光，那么真诚。我盯着那张脸看了很久，然后手指用力将照片撕成了2半。属于柳如烟的那一半被我扔进了垃圾桶，属于我的那一半，我看了看，也觉得面目可憎，一并扔了进去。最后，我小心翼翼地抱起布丁的骨灰盒，放进帆布包的最深处。我拿着手机，用仅剩的一点积蓄
买了一张飞往外省大理的单程机票。我的时间不多了，地下室太冷，这座城市也太冷了。我想死在一个暖和的地方，有阳光，有花香，有微风，没有催债的敲门声，也没有柳如烟。我并不知道，就在我坐上飞往外省航班的2个小时后，柳如烟疯了一样冲进了医院。她满头大汗，高定外套也不知道丢在了哪里，头发凌乱不堪。她好不容易安抚好了因为贪玩跑丢的娇娇，又被林雨缠着脱不开身。等她终于找到借口赶回医院时，迎接她的只有一张空荡荡的病床和床单上那一抹刺眼的血迹。人呢？32床的病人呢？柳如烟揪住护士的衣领，双眼猩红的怒吼。主治医生赶来，一把推开她，没好气地说：“你就是柳小姐？你是病人的什么人？你怎么当家属的？病人自己拔了针，非要出院，拦都拦不住。出院？他吐了那么多血，你们怎么能让他出院？”柳如烟急得快要失去理智，他胃病一直不好，你们有没有给他开胃药？他到底去哪了？胃病？医生看着柳如烟天真的样子，叹了口气，将一份复印的病历塞到柳如烟手里。你怎么连病人的情况都不知道？他这是胃癌，晚期，已经扩散了。我们试图挽留他了，他说太贵了，不治了。他呆滞地低下头，看着病历单上胃癌晚期4个黑体大字，浑身的血液仿佛在瞬间被冻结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他踉跄着后退了2步，身体微不可察地颤抖起来。他才32岁，他以前连感冒都很少得的，怎么会是癌症？秘书在这个时候急匆匆地赶来，刘总查到秦先生的住址了，在城中村的地下室。柳如烟一把推开秘书，像个疯子一样冲出了医院。当他迈着发软的双腿走进那个阴暗、潮湿、散发着霉味的地下室时，房东正带着2个外地打工的年轻人在看房。柳如烟站在门口，看着那狭窄到只能放下一张单人床和一张破桌子的空间，看着墙上剥落的墙皮，看着那扇连阳光都透不进来的小铁窗，呼吸急促的像是要窒息。他的阿泽，他捧在手心里怕化了的阿泽，这5年就住在这种老鼠都不愿意待的地方。他冲进去，一把抓住房东的肩膀：“上一个租客呢？秦泽呢？”房东被他凶神恶煞的样子吓了一跳：“走了，今天早上交了钥匙就走了，提着个破包，看着跟个鬼一样，瘦得皮包骨头的。哎呦，你是不知道，他这几个月天天半夜在屋里咳血，我都怕他死在我这房子里晦气。”这些话像是一把生锈的钝刀，在柳如烟的心脏上疯狂地来回拉扯、切割。他猛地转头看向跟进来的秘书，双眼通红：“你不是每个月都向我汇报他的情况吗？你不是说那些债主只是走个过场，只要他按时还几百块钱就不会为难他吗？你不是说他找了一份文员的工作，虽然辛苦但吃穿不愁吗？为什么他会住在这种地方？为什么他会得胃癌？”秘书吓得浑身发抖，冷汗直冒，结结巴巴地说：“刘总，我确实是按照您的吩咐找人去催债，但是林先生说，既然是考验，就得逼真一点，所以他动用关系搅黄了秦先生所有的正经工作，秦先生就只能去干最苦最累的体力活。”柳如烟呆住了，她跪在那里，脑海里回放着这5年的点点滴滴。这5年，她高高在上的坐在柳氏集团总裁的办公室里，每个月听着秘书一句轻描淡写的秦先生这个月又还了3000块，她心里甚至还在沾沾自喜，觉得我果然爱惨了他，为了他不顾一切。他对我这5年的苦难一无所知。找，给我找！他猛地抬起头，脸上已经布满了眼泪和鼻涕，再也没有了半分柳家大小姐的金贵。封锁所有的车站、机场，动用柳家所有的人脉，就算是把地皮翻过来，也要把阿泽给我找回来。可是柳如烟终究是晚了一步，比他先找到我的是林雨。彼时我已经在外省地市的一个偏僻小镇上租了一个带院子的小平房，这里的阳光真的很好，照在身上暖洋洋的。我买了一个画架，每天搬个小板凳坐在院子里，面对着波光粼粼的洱海，凭着记忆一笔一笔地画着布丁的样子。只是我的手抖得越来越厉害了，胃里的疼痛已经从最初的隐隐作痛，变成了现在如同有成千上万只蚂蚁在啃噬、撕咬。我整晚的睡不着觉，大把的吃着止痛药，却依然痛得在床上打滚，冷汗浸透了床单。我吃不下任何东西，喝一口水都会吐出大口的鲜血。我能清晰地感觉到我的生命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流逝。最让我难堪的是我的头发开始大把的掉落，每天醒来枕头上都全是头发，洗头的时候更是轻轻一抓就是一大把。我看着镜子里那个头皮斑驳、面容枯槁的像是一具干尸的男人，我不想吓到别人，更不想让自己看起来太难看。于是我去镇上的集市买了一顶黑色假发戴上。那天下午阳光正好，我正坐在院子里给画板上的布丁涂上最后一点金黄色的毛发。砰的一声巨响，院子本就不结实的木门被人一脚踹开。
我手一抖，画笔在布丁的脸上划出了一道刺眼的痕迹。我皱了皱眉，转过头，林雨穿着一身张扬的高定休闲西装，戴着名表，带着2个保镖，气势汹汹地走了进来。他看着我简陋的院子，用手在鼻子前扇了扇，满脸的嫌恶。秦泽，你可真是属蟑螂的，躲到这种穷乡僻壤，还是被我找到了。我放下画笔，平静地看着他。你来干什么？柳如烟的债我已经还清了，我跟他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没关系。林雨冷笑一声，踩着皮鞋走到我面前，居高临下地看着我。你知不知道，如烟现在疯了一样在找你。他为了找你，连柳氏集团几个亿的项目都不管了。他甚至查到了我当年对你做的那些事，他不仅停了我的卡，还扬言要弄死我。林雨的面容因为嫉妒和愤怒而变得扭曲起来，他指着我的鼻子破口大骂：秦泽，你到底有什么好？你不过就是个穷酸的贱男人，你为什么还不死啊？这5年我买通了那些高利贷，让他们往死里折磨你，我动用关系让你在这个城市找不到任何一份体面的工作，我甚至在你那次发高烧送外卖的时候让人故意撞了你的电动车，你为什么还不死？我听着他的歇斯底里，心中竟然没有一丝波澜。原来我这5年受的那些超出常理的苦难都有他的手笔。可是那又怎样呢？如果不是柳如烟默许了那个荒诞不经的考验，如果不是柳如烟高高在上的冷眼旁观，林雨又怎么会有机会伤害我？归根结底，递刀子的人是柳如烟。你命怎么就这么硬啊？林雨见我毫无反应，更加破防了。他冲过来，一把揪住我的衣领，恶狠狠地说：你如果乖乖死在那场车祸里，或者死在那些高利贷手里，我早就是名正言顺的柳家男主人了。你既然都滚了，为什么还要出现？为什么还要让他看到你那副半死不活的鬼样子，让他对你念念不忘？他的力气很大，摇晃的我胃里又是一阵翻江倒海的剧痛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嘴角勾起一抹嘲讽的笑。林雨，你真可悲，你费尽心机，不也只得到了一个不爱你的女人吗？贱人，你敢嘲笑我！林雨被我的话彻底激怒了，他扬起手，狠狠一巴掌扇在我的脸上。我本就虚弱到了极点，这一巴掌直接将我扇倒在地。在倒地的那一瞬间，林雨的手指死死抓住了我的头发，那顶黑色的假发被他硬生生地扯了下来，扔在了地上。空气在这一刻诡异的安静了。林雨举着手，呆呆地看着地上的假发，又慢慢地将视线移向我的头顶。我趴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。初秋的风吹过我光秃秃的头顶，带来一阵刺骨的凉意。我的头上只剩下几缕枯黄的毛发贴在青紫色的头皮上，看起来丑陋、滑稽，又令人作呕。林雨吓得后退了一步，捂住嘴，眼中满是震惊和恐惧。你的头发，你真的是个怪物！就在这时，院子门外传来了一阵急促的刹车声，紧接着是一阵凌乱的脚步声。阿泽！柳如烟那带着哭腔、嘶哑到变调的声音在门口响起。我没有抬头，我听到他冲进来的脚步声，在看到我的那一刻戛然而止。柳如烟呆呆地站在原地，他看着趴在地上瘦得只剩下一把骨头的我，看着我掉落在地上的那顶假发，看着我那颗滑稽的脑袋。他那双总是高高在上的眼睛里，此刻盛满了无法用言语形容的恐惧、震惊和痛不欲生。如烟，林雨看到柳如烟，吓得浑身发抖，连忙想要解释，是他先惹我的，我只是……啪！一声极其响亮的耳光声响彻院落。柳如烟没有一句废话，她双眼猩红，反手一巴掌，用尽了全身的力气，狠狠地扇在了林雨的脸上。林雨惨叫一声，整个人像断了线的风筝一样飞了出去，重重地撞在院墙上，嘴角瞬间溢出鲜血，连牙齿都飞出来2颗。把他给我拖出去，打断他的腿！柳如烟对着身后的保镖怒吼，声音里透着令人毛骨悚然的杀意。保镖立刻上前，像拖死狗一样把尖叫求饶的林雨拖了出去。院子里再次安静下来。柳如烟转过身，看着地上的我，她浑身都在剧烈的颤抖，眼泪像决堤的洪水一样从眼眶里涌出。她想要上前扶我，可是当她看到我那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模样时，她的脚步却硬生生地定在了原地。她不敢，她怕她一碰我，我就会像玻璃一样碎掉。她怕她靠得太近，就会沾染上我身上那股浓烈的属于死亡的气息。我看着她那副怯懦又痛苦的样子，只觉得无比可笑。我慢慢的用双手撑着地面，极其艰难地从地上爬了起来。我没有去捡那顶假发，而是拍了拍衣服上的灰尘，然后我抬起头，看着那个哭得像个泪人、曾经被我视为全世界的女人。我理了理衣领，站直了身体，然后极其疏离、极其恭敬地对着她弯了弯腰。柳大小姐，您怎么亲自来了？我的声音很轻，却像一把最锋利的刀，精准地刺穿了柳如烟的心脏。这5年，那些催债的人，那些高高在上的有钱人，都是这么叫他的吧？我现在终于学会了规矩。柳如烟的瞳孔猛地放大，她捂住胸口，像是被抽干了所有的力气，
扑通一声跪在了我的面前。阿泽，别这样叫我，求求你别这样叫我！他跪在地上，膝盖当着前行，想要来抓我的衣角，哭得撕心裂肺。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阿泽，你打我，你杀了我都行。你跟我去医院，我把全世界最好的医生都请来，我一定能治好你。你给我一个弥补的机会好不好？我往后退了一步，避开了他的手。柳大小姐说笑了，您不欠我什么，谈何弥补？我转过身，慢慢的走到画架前，把那副还没画完的布丁收起来，装进包里。阿泽，你看看我，你看看我啊！柳如烟跪在地上，绝望的哀嚎。我背对着她，提着画板，一步一步的向屋里走去。柳大小姐，请回吧，我要休息了。我关上房门，将她那撕心裂肺的哭喊声彻底隔绝在了门外。从那天起，柳如烟没有再离开。她在我的院子外面搭了个帐篷，像一条无家可归的流浪狗一样守在那里。不管我是去集市买菜，还是坐在院子里晒太阳，她都远远的跟着我，不敢靠近，只是用那种绝望又贪婪的眼神死死的盯着我。她开始每天隔着门给我讲述她惩罚林雨的过程，仿佛这是她唯一能向我摇尾乞怜的筹码。阿泽，我把林雨的真面目在整个京圈曝光了，他当年怎么害你的证据，我全都发给了媒体。他现在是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柳家峰杀了他，他去哪里都找不到工作，只能去天桥底下捡垃圾。那个娇娇过惯了锦衣玉食的日子，现在跟着林雨吃苦，天天骂他是个没用的废物，对他拳打脚踢，昨天还把他的头打破了。门外，柳如烟的声音沙哑而卑微：阿泽，伤害你的人，我都让他们付出了100倍的代价。你开心一点了吗？你能不能打开门，让我看看你？我在屋里，坐在躺椅上，看着窗外随风摇曳的树叶，手里捧着一杯温水，听着门外他的忏悔，我的内心竟然生不出一丝一毫的快感，没有大仇得报的痛快，也没有对林雨的同情，我只觉得他可悲。迟来的深情比草芥，迟来的正义又算什么呢？我的布丁活不过来了，我们的孩子活不过来了，我那5年在地狱里煎熬的日日夜夜也永远抹不平了。最重要的是，我马上就要死了。他现在做的这一切，不过是为了减轻他自己内心的负罪感罢了。我喝了一口温水，胃里竟然难得的没有翻江倒海的疼痛。我闭上眼睛，没有回答他。我再也不会为他开门了。冬天的第一场雪落在苍山之巅的时候，我终于迎来了我的解脱。那天晚上，我吃完了所有止痛药，我破天荒的觉得身体很轻盈，那种折磨了我大半年的剧痛奇迹般的消失了。我换上了一件干净的白色衬衫，把布丁的骨灰盒抱在怀里，安详的躺在了床上。我知道我要走了。我的呼吸越来越微弱，意识渐渐模糊。在彻底陷入黑暗的那一瞬间，我感觉自己的身体变得很轻很轻，像一根羽毛，慢慢的从那具破败不堪的躯壳里飘了出来。我飘在半空中，冷眼看着下面发生的一切。第二天清晨，柳如烟像往常一样在门外说话，却没有得到我哪怕一声咳嗽的回应。她终于慌了，她不顾一切的撞开了那扇木门，冲进了卧室。当她看到床上那个早已停止呼吸、身体冰冷僵硬的我时，她发出了这辈子最凄厉、最绝望的惨叫。她抱着我的尸体，像个疯子一样在屋子里横冲直撞。她试图把她的体温传给我，试图把她的鲜血喂给我，可是没有任何用。我死了，秦泽彻彻底底的死在了他的考验里。我看着他动用柳家的私人飞机，把我的尸体和布丁的骨灰运回了京城。他买下了京城最好的一块墓地。葬礼那天下着很大的雨，柳如烟穿着5年前我们最穷的时候她穿过的那件廉价黑衬衫。她瘦得脱了相，眼神空洞的像一具行尸走肉。她亲手将我的骨灰盒和布丁的骨灰盒放进墓穴里。周围站满了柳家的亲友和保镖，所有人都撑着黑伞，神色肃穆。就在泥土即将掩埋骨灰盒的那一刻，柳如烟突然推开了所有人，扑通一声跪在了我的墓碑前。她伸手轻轻地抚摸着墓碑上我的照片，嘴角竟然勾起了一抹极其温柔的笑。阿泽，布丁，别怕，我来陪你们了。她说着，从怀里掏出了一把极其锋利的匕首。在所有人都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她毫不犹豫地将匕首狠狠地抹过了自己的脖子。滚烫的鲜血如同喷泉一般喷涌而出，溅在了我洁白的墓碑上，也染红了墓碑前的那束白菊花。柳大小姐！人群中爆发出惊恐的尖叫声，无数人冲上去想要捂住她的伤口，可是太深了，她存了必死的心，那一刀直接割断了颈动脉。柳如烟倒在血泊中，她的眼睛死死地盯着我的照片，嘴唇微微翕动，似乎在说：“阿泽，我爱你。”然后她咽下了最后一口气。我飘在半空中，静静地看着这一幕惨剧，看着那个高高在上的柳家大小姐，为了我像一条狗一样死在了我的坟前。可是我的心里竟然没有一丝一毫的波澜，没有感动，没有震撼，甚至连一丝怜悯都没有。我不爱他了，也不恨他了。他对我来说
只是一个无关紧要的陌生人。我转过身，不再看那场混乱与血腥。就在这时，我看到前方不远处出现了一束温暖柔和的光，那束光里没有寒冷，没有疼痛，没有还不完的债，也没有还不清的情。而在那光芒的尽头，有一只毛茸茸的金黄色的小土狗，正欢快地摇着尾巴，冲着我汪汪叫着。那是我的布丁，它看起来那么健康，那么快乐，就像8年前柳如烟把它塞进我怀里时一样。我笑了，我迈开步伐，像个20岁的少年一样，迎着那束光，高兴地、毫不犹豫地向它跑去。我张开双臂，将那个温暖的小生命紧紧地拥入怀中。我们在光芒中相拥，走向了属于我们的真正的永远。